来，第6题了。6，请看那个有一个圆，这个圆呢内接于半径为4的圆，半径为4的圆，有一个圆，好，然后呢这个也不是一个圆啊，一个三角形，三角形内接在里面的时候画一个三角形出来，看成这样。OK， 有一个三角形长这样子，然后呢，他说，我今天呢有一个角度叫45度，比如说在这里了哦，45度，然后呢这个是 A， 然后有一个角度叫60度，比如说在这边，这是 B， 再呢有一个角度 C 在这个位置，你稍微看一下面就知道，这个 C 角度它应该会是75度，没错吧？那这样子，好，那他说，请问你啊，这个三角形它的面积应该是多少？我说了，要求面积哦，面积很简单啊，我要么就底乘高除以2嘛，要么我们前面有学一个就是A 乘 B 乘上它的夹角嘛，要么比如说你有3边长可以做海龙啊，有一堆公式可以使用。那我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可以怎么做了哦。那你看了这个题目，你去想一件事情哦。你之后只要遇到几何的题目，它只要跟圆有关的话，有90%的机会就是做正弦定理，有90%。所以这个题目你看着它，你就说啊，这个我知道啊，这个半径为4，那如果这个角度是45度的话，它的对面叫做 A， 这个角度这个角度 B， 它的对面叫做 B， 我就说了 ，sin 的45度分之 A， 应该要等于 sin 的60度分之 B 长这样子，这个做完之后，它的值会等于2倍的 r。那现在你知道，这个时候他跟你说半径为4嘛，所以 r 为4，就这样就是428，然后乘起来，所以我的 A 会等于8乘上 sin 45度被1次了，sin 叫123，所以是2分之根号2，所以8乘上2分之根号2。再呢，我的 B 呢？它会是8乘上这边 sin 60度乘过来，那 sin 60度被1次 sin 就要123，所以2分之根号3，长这样子2个值找到了。好，那找完了以后呢，我就说哦，我知道啦，所以我现在的 A 有了 ，B 也有了，所以看哦，我有 A， 我有 B， 我是不是有夹角75度？那这个时候不就可以做我们说求三角形面积，两边一夹角，你可以用面积 A。了啊，加第2步 ，A 会等于2分之1倍的 AB sin 西塔，所以是 A 乘上 B，A 乘 B 乘 sin， 夹角叫 C，sin 的角 C， 所以等于2分之1 ，A 叫做8乘上2分之根号2乘上8乘上2分之根号3乘上。sin 75是多少？sin 75等一下，这个没看到有的，看到了，不错，来，记一下了哦。我帮你写一个注解在旁边，我写在这里就可以了。来，把它写上对了。看一下注解了啊、sin 的15度有印象吧？sin 的15度，我们说15度很简单，你拿90除以15，90除15除完之后的结果叫做6，可以了哦。所以它叫做6减掉2等于4，长这样子。那如果是15度呢？75度呢？sin 的75度就会刚好等于4分之根号6加根号2。这个数值麻烦你了，这次月考一定要背，这次月考会使用到。之后的月考呢，它会使用到15度的几率就会很低了。如果说你们的物理刚好在学历那个章节的话，这个也要背15度跟75度的值。好了，所以 sin 的角 C 叫75度，那这个值就叫做2分之根号6加根号2，怎么样？按计水开。
不要忘记这些东西啊，就是你有的工具，你到时候要考学测的时候，我会跟你说，今天这个题目它要求面积，那你求面积有哪一些方法？我会列好几个给你，可能列个5、6个给你，那到时候那5、6个你都是全部都要会的。好，比如说求角度，求角度有哪一些方法，到时候会列给你。比如说求这个极值有哪一些方法？这些方法在你们学习的过程中会慢慢学到，那你就每一次学的时候都把它记起来，不要忘记它。好了，以后往后翻吧。来，这个题目怎么做？你试试看哦。第7题吧。你们知道端午节由来吗？不知道。我刚帮那个国二的家长知道。15票哪一条讲？命写一下。什么东西？对，然后你们知道对吧？我不知道古人跳个江就可以放假。古人跳个江就可以放假。对，没错。他这样讲是也对，然后还有一个古人被烧死了，然后我们也可以放下。你知道哪一个吗？那个以前放在上面放，是清明节吗？对，是清明节，在寒食节，对不对？就有一个人，然后谁啊？他就那个他隐居，然后就住在山上，然后好像跟他妈妈一起住在山上，然后有点忘记了，然后那个皇帝要找他。然后找不到，他想说那他就住在山里面啊，那我放火熏他，他一定会被熏到受不了，一定会跑出来，就放火，他被烧死。然后他就很伤心，他说对不起啊，怎么说？那从此以后这一天我们就都不要生火，所以到清明节那一天不能生火，所以要吃那个润饼，不用火嘛，对不对？那包一包就好，然后可以放隔夜，这样很奇怪哦，以前的对不对？看这里。还有那个有一个人吃了长生不老药之后就飞起来，然后就飞到月亮上面去，然后就有中秋节，对。来，这题怎么做？等一下哦，题目给你这些条件，还要问你大圆和小圆的面积比。那你看到这个图形，你第一个想到什么方法？第一个想到什么？几何的题目里面有圆。有缘想到正弦定理，可以接受。有缘想到正弦定理老师这个要怎么用正弦定理？看这里啊，这条的长度，针对右边这个三角形而言，这一个三角形在这个小圆里面，对哦，这个三角形在这个小圆里面，如果这个小圆啊，它的半径 r 好了，小 r。它的半径如果是小 r 的话，那我就说了，好，针对小圆而言，有正弦定理。第一个，看小圆。你看着这个小圆，你发现这个60度所对的长度叫做它。这个是多少？不知道，先给它一个符号，把它 x 好了。所以呢，我就说了那 sin 的60度分之 x 会等于2乘上小 r。那第二个，我看大圆，看大圆。看大圆大概在这里，好，把它写下来这个小圆的半径叫做小 r， 那大圆的半径我把它叫大 r 好了。
那如果你这样看大圆的话呢，我就说了哦，那所以看着哦，是不是这个三角形会落在大的圆里面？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，我用这个三角形来写正弦哦，对吗？所以 sin 的45度分之大 R， 应该就要不是大 R， 分之它对面这个边哦，可是应该就要是2倍的大 R， 长这样。那写完了，写完之后发现第二步，你的 x 是多少 ？x 是不是就是把 sin 60乘到旁边来？所以是不是2乘上 r 乘上 sin 60？是不是又会等于？如果这里有 x 啊，是不是把 sin 45度乘过来？所以是不是2乘上小 r 乘上 sin？ 45，没错吧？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，那我说啊2和2消掉啊。那我是不是可以找到大 R 和小 R 跟大 R 的比例？所以 R 比上大 R 是不是就会叫做 R 比 R 叫做 sin 45度比上 sin 60度？那问面积比，面积比叫做半径平方比啊，所以你的 A 的小圆比上 A 的大圆等于小 r 的平方。要问大圆小圆，哪有换边？大圆比小圆是大 R 平方比上小 r 平方等于大 R 平方叫做 sin 60的平方 ，sin 60 2分之根号3，所以是2分之根号3的平方叫做4分之3。sin 45 2分之根号2的平方，平方叫做4分之2，对了，所以是3比上2。这题目比较特殊哦，它用2个圆，它都做余弦定理。它使用的特性，我们上次有做一个题目，也是做2次余弦的，可是它看2个不同的三角形，原因是因为这2个三角形都在同一个圆里面，所以它们使用的半径是一样的半径。这一题不一样了，这一题是看2个三角形没错，可是它对的是同一个 x， 因为你对应的 x 都一模一样，所以你说，这个东西也是对 x， 这个东西也是对 x， 那我就自然而然的把2个圆的半径串起来，串成一条式子了。好了，以后第8题先跳过吧，我们看第9题。第9题叫飘零啊，飘零是什么知道吗？飘零是蛋白质的代谢产物。它如果飘零过高也痛痛，是这样。然后如果是海鲜类、大骨汤什么东西，那个煮一煮，那个飘零会跑到汤里面去。所以有那个年纪大的高汤不要多喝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奇怪的东西。这样子哦，来看飘零，飘零长怎样？长这样，你看一下。好，它有一个，他说呢，它的结构啊，主要是一个正5边形，还有一个正6边形所构成的。那这个题目了，它令它们的边长为1，这样子，然后如果属是，请问你现在哪个选项正确？你试试看好不好？正边形。正边形，安尼，这样子对。来，就长这样子哦，试试看吧。第1小题，第1个选项啊，角 BAC 到45度这很难，所以我建议你第1个跳过。
第二个他说有一个点是 O 点在这边，请问你啊，它会是 ABC 的外接圆心吗？这题目事实上给你一个小小的提示了。有个圆在这里的话，这个点会是外接圆心，会是这一个上面有个三角形的，会是这个三角形的外接圆心吗？会吧？因为他说左边这个是一个正五边形，正五边形边长一样长，右边是一个正六边形，正六边形边长一样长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一段就等于这一段喽，正五边形啊。那这一段又等于这一段喽，正六边形啊。所以这三段一模一样长。那你这三段一模一样长，当然可以画一个圆嘛，这没问题嘛。对了哦，所以 O 点是它的圆心，这也没问题，可以接受了哦。好，那这个东西看完之后，所以第二个选项可以选喽。来看第三个选项叫做 AB 线段。AB 线段在这里，这一段多长？这里如果是1，这里就是1，来帮它剖一半。这里是120度，120度加90度，因为它等腰三角形，它这有30度，对了，所以它会是重新看好了，1比根号2比3。那如果这是1的话，那就1/2比1比2/根号3，所以一小段叫2/根号3，全部就是根号3，这没问题了。我帮你写一小段给你，好吧？一小段叫2/根号3，那全部当然就是根号3了。来第四个，请问你BC 是不是2sin66啊 ？BC 在哪里啊 ？BC 在这里。BC 是不是2sin66？有没有看到这个题目？它叫2sin66，看起来一副就是跟 sin 有关系。它跟 sin 有关系，想到正弦定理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可能会用正弦定理来做这一题咯。那你先看一下吧，66度会在哪里？66度会在哪里？找到66。来，五边形的角度，一个角度多少？正五边形，一个角度叫做108。六边形一个角度叫做正六边形，一个角度叫120度，可以接受了。来，那请你这个角度加108加120，所以外面这个叫做132，可以接受了。外面这个叫132，全部加起来要360嘛，所以这是132度。来，你看它。这个点是圆心，这个叫圆心角132度，圆心角132，圆周角叫做圆心角132，圆周角要帮它剖一半，等一下吧，圆心角变圆周角除以2，所以这个角度应该叫做66度。所以题目今天要问你的66度，事实上就在这边，对吧？那66度应该怎么找它？我说了哦，你这个是66度，是不是由正弦定理第四个选项了哦？第四个选项由正弦THM 叫定理，对吧？由正弦定理，我知道 sin 的66度对上角度对上它对面的那个边叫 BC 长度。BC 长度会等于2倍的半径，半径是多少？半径是这个嘛？刚题目说就是假设它是1容，令它为1哦，所以是2乘上半径 r。那题目刚说这个 r， 我把它令成1，对哦。所以sin66度乘过来，所有的 BC 长度就会等于2倍的sin66度。
所以第4个选项是对的，可以接受了啊。那你第4个选项做完之后，第1个选项就知道了。第2个选项问你这个角度嘛，他问你是不是45度，你不知道啊。对了，那你这个东西一做就这边132啊，这圆周角啊66啊，那你45，所以第1个是错的嘛。对了。那你们端午节吃粽子有加甜辣酱吗？我讲过这个故事吗？你们有加甜辣酱吗？真假的？不是要加爱滋甜辣酱？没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一毫。好怪哦。以前有个广告，就是有一个人，我有忘记他到底是干嘛，他就是好像他妈妈叫他拿粽子去给他的亲戚就对了，然后就刮几刮蚂蚱，然后我忘记他是。不知道是自己去买了一罐爱滋甜辣酱，还是别人给他一罐啊？好像是他妈妈拿了粽子跟爱滋甜辣酱，叫他拿去给亲戚，好像是这样子。然后他出门之后，然后就找到一个地方坐下来，然后就开始吃，就打开第1颗，然后加甜辣酱，然后开始吃，然后第1颗、第2颗、第3颗，然后把它吃到完为止。然后后来就是反正就是过了很久还没有送到，然后他妈妈出来找他说你打你家我打找你打跟我讲料啊，然后就说端午节吃粽子就是要配甜辣酱哦，这样子。这个没有吃过，对不对？他现在出了一个，他以前是玻璃瓶装的，他现在出了一个塑胶瓶装的大罐，算了，不要讲，知道。那我解释过为什么那个中秋节要那个烤肉吗？好像有，因为以前有出一款烤肉酱，然后。它烤肉酱的结尾就是1家烤肉万家香，然后就出了一款烤肉酱，然后大家就冲起中秋节烤肉，就他在中秋节的前后，就是他中秋节前就一直主打这个广告，大家看到就对，好久没有烤肉了，那中秋节好啊，中秋节来烤肉啊，因为中秋节以前的中秋节就是看月亮，然后吃月饼，月饼都在月饼，然后就吃月饼，所以大家觉得很无聊，就看月亮就结束了。然后有那个广告出来之后，烤肉，然后从此以后每年都在烤肉。你不知道这种故事吗？有趣哦。之前我之前有看过一篇文章，很有心，他去翻那个以前的报纸。你知道你们现在的报纸它会存档，然后放在图书馆里面吗？你去图书馆里面，你可以翻到20年前的报纸、30年前的报纸。我有翻过，我就挑那个有那种重大事件的然后就翻报纸，你就翻到一些以前的新闻进去，他就被存。他那个人他就是去翻以前的报纸，然后翻到原来有某一年的某一间公司办了一个员工烤肉大会，在中秋节。那他说可能是这个原因，反正就现在有2个原因，对，一个就是广告，另外一个就是因为那一年办了之后，大家就觉得烤肉好棒，有个中秋节月亮那么大颗，来看第5题。每年中秋节刚好一样的范围。第5题，你看是3页。来，再跟这个水平面呈10度的东西向山坡上牵直那离起根枝干，题目很长，看完之后。少几个条件你写下来啊。第一个你写上，它有给你晒10度等于0.174，再来它有给你晒20度等于0.342，再来它要给你cos10度等于0.985。再来要给你 cos 20度等于0.940，这是一个指考考题。那当年考的时候有给这些角度的值，所以把它写上去哦。好，好了，以后你来做这一题啦，我给你2分钟的时间。1家烤肉万家香。烤肉都烤什么东西啊？烤虾子。
虾子。我曾经有一年，我小时候啊，有一年也是烤肉，然后就有一堆小孩嘛，然后就聚在一起，然后那个虾子刚买来，那个很新鲜，那是活的，然后就哇酷毙了，我摸它在动哎，然后我们就要玩那个虾子，然后那个泰国虾不是有那个钳子吗？它虾子的眼睛不是这样凸出来，有2颗，我就拿他自己的钳子把它眼睛夹爆，怎么夹爆？然后大力一点，大力一点，然后就砰。然后破掉之后，那个虾子会痛，然后虾子就弹很高，大概有，就是虾子它不是那个叫什么，它尾巴很有力嘛，它就一踢啊跳起来，至少有3公分，没有3公尺，至少有30公分的，我吓到了，然后那虾子就一直挣扎，差应该很痛，对不起，好残忍啊！我那个小时候不知道嘛，我没有想过我这样对它的。他等一下就死了，会这样讲。应该就把它吃掉了。对啊。角度画太小，30度，大一点点。来，试试看。其实我觉得这个题目啊，当你在考的时候，有一个很残忍的地方，就是它给你这个角度是60度，有的人拿到这个角度是60度之后，他那边换很久，很痛苦了，因为它这个跟这个图形不一样，它分开的就换很久。做出来吗？来，我做了啊，请看啊。这个题目呢，因为这里是60度，当然你可以帮它做一下延伸啊，这边60度，所以这边60度啊，这牵直线啊，所以这边30度，就可以接受了啊，这里30度。然后再来，他说呢，这个斜面呢是10度的斜面，所以你把这个水平线延伸，那边这个10度，可能这90度嘛。这边90度啊，这一个下面这个10度，所以这一个就是80度。这边80，这边30，这边就70喽，这边70度，长这样子。所以它事实上就是一个三角形。这个三角形的特征就是它里面的角度是30、70跟80。你要求的是哪一段呢？题目告诉你了，他说这一段，底下这一段啊，我帮你画红色这段。他说这个红色的呢叫做11公尺，11公尺。那红色叫11公尺，那红色叫11公尺，他问你它那个旗杆的长度应该是多少？记得好多板上色，旗杆的长度叫多少？如果它是 h 的话，我们说，有正弦定理。那说为什么有正弦定理？你看一下了哦，你现在是不是有这一段？这一段的对面是不是要30度？所以这个角度对这一边嘛。你现在要求这一段呢？你要求这一段，这一段的对面是不是有一个角度？所以是不是有一个角度对一个边？角度对一个边，角度对一个边，不就是正弦定理吗？然后再来，题目是不是有给他？老师70度我不会啊，题目有给你啊。题目有给你一些特殊角的值，所以这个题目说不定就是用正弦定理做完之后，把特殊角的值带进去找它。所以我们就试试看嘛，反正看出来看起来好像是正弦定理，试试看咯。所以 sin 的30度分之这个角对这个边叫做11，应该要等于 sin 的这个角度对这个边70度对上，我要求的 h。所以说 h 多少 ？h 就会是这乘过去喽，所以是sin 70乘上 sin 30分之11，长这样。
题来，sin 70度在哪里？670，sin 70度，sin 70度。